请问你觉得如果风看起来是90度了嘛？哈、那每15度，如果是垂直向下，我们叫0度；每抬升15度啊，不是30，大约风速会是从0开始怎么增加？不知道。这一种的吗？对，就这一只。你要查 Google 啦。好，不知道。好，不知道就马上回答不知道，不用浪费时间。每增加15度就增加2米风，2米风乘以3.6，就是时速就是6到7，啊，每增加30度就增加2米风，每增加30度，所以到了水平，尾巴没有摆哦，水平稳稳的这样，大概风速我讲公里哦，风速我们都用公里，每小时多少公里？大概快20。OK， 就是20左右。如果再摆尾巴了，就25了。红色那一段在那边这样甩，好，好。接着第二个问题，我要说的，你认为以这样的地形，那个位置的风速比较大，还是这个位置风速比较大？上面这里的风速会比较大，错，是那里。所以他以为他现在的认知，我从这样看，啊，那农宅，哦，他以为风太强。对啊，他以为风太强，他要在那边啊，不用被，他会以为这里会被拖走。他一起来，他就是在一个斜坡，就会比较好起伞，比较怎么样？错，因为那个地方是前面的风来碰到开始斜坡的最前端的时候，那会产生一个叫做文氏管效应，就如同隘口效应一样。隘口效应是水平的，这样的斜坡是垂直的隘口效应。上面有风在走，风来到这里。透过这一段是加速，到了这里，基本上有的已经往上走，有的一点点比较弱的风会走这里，这样你明白？所以许多老教练就说：“啊，风较强，你坡较下骹来较好处理。”错。